到了我们非常好玩的游戏环节，非常一个经典的游戏，叫做我来比划你来猜之东北话版。有请两位快乐嘉宾。有请。我来比划你来猜之东北话版，来，新月讲一下游戏规则。第一组的分配方式呢，就是我对东北话比较了解，所以我来比划，哥哥猜，好不好？好 ，OK， 来，第一轮比赛正式开始，有请新月和团远。好，团远站到我这里，谢谢你叫我哥哥啊。艾伦站到这边，来开始。好，第一题，我不舒服，我要抓一抓。是呢。哎，对了。哦，天哪！下一题。这个词经常形容长脸，说的这个词呢，它经常就这样。哎，对对对，第一个字，什么道？我拿到了，我什么？哎，第二个字是我一直在抖，什么什么发抖？哎，对，嘚瑟。哎，嘚瑟。这道题，你看长远斜我一眼，他就知道了。来，这什么意思？第一个字是什么？第一个字是玩。啊，玩什么？玩一个词。玩耍。不，玩就特别全，整个完全，或者是数字，什么数？完美。什么数？听我解释，什么数？一个数字。阳数。它后面没有小数点儿。什么数？数字。什么数？耍你的，你还有一个词字。啊，耍我。啊，耍你可以换为另外一个。玩我。还有呢？还有蹂躏。咱们说，你说点能播的啊？你刚刚说的能播、啊？形容队伍特别的什么？一排全都是一个动作，什么齐？整齐。哎，第一个字就是整点儿。哎，不，第二个字啊，一共四个字，第一个字对了，就是整字啊。第二个字形容什么头？个头。哎，第二个字就是个。整个。第三个字是海什么？海啸。海浪。你咋没说海龟呢？整个浪。对了。哦，时间抓紧啊，有时间控制到。形容一个人哈，特别的会来事儿。哎，你这桌子乱了，我帮你整一整。你水没有了，我帮你倒一倒。第一个字啊，形容你这是什么？眼。哎，第二个字。眼力劲儿。哎，对了。你时间。再提。再提。形容这个人说话特别费劲。让我们一起倒计时。前两个字是。四。第二个字，第三个字。好，来，游戏结束。来看一看这道题叫什么？坑吃瘪肚。坑吃瘪肚。接下来是长脸。